活虽然普普通通，但也要乐在其中，要时常心怀着那一份感动，将烦恼一扫而空，走过那春夏秋冬，凡事退一步就海阔天空。生活虽然心色匆匆，要学会面带笑容，不用再因为谁有顾虑重重，就在那冥冥之中，有一天你总会懂，生活它会送给你一片万里。